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小南，欢迎收看《头脑眼大设计》。如今人们一听到地震一词，都会有一些不由自主的瑟瑟发抖。地震来临时，住在低层楼的还好说，现在的楼越盖越高，那么住在高楼层的居民，地震的时候危险系数是最高的。如果哪家科技公司能够解决楼房防地震的问题，想必人类的好日子就到了。今年就有一家美国公司 Axpex 投入大量资金研发一种能有效抗震的磁悬浮房屋。对于磁悬浮来说，最常见的就是磁悬浮列车。这家科技公司就是把磁悬浮的原理融入到房屋当中。地震发生时，当达到8级以上，就足够将房屋震到塌了。在没有磁悬浮房屋之前，各大国家都在想尽办法改进房屋的抗震性，例如常见的分离地基轴承，使房屋地基在地震时可以随着晃动，有效避免房屋倒塌的几率。不过并没有解决核心大问题，美国公司 Axpex 研发的磁悬浮房屋能在地震来袭时让房屋和地面分离，也就是悬浮起来。是什么样的原理呢？也就是磁悬浮技术能将60吨的列车悬浮起来，利用同样的原理也能将房屋悬浮起来。当然，这种悬浮房屋不是一直处于悬浮状态，在房屋的基座下面加入最新的磁悬浮设备，接入地震预警系统，当地震来袭时，警报器触发后，房屋就能马上升起来2分钟。例如三层房屋让它悬浮起来，就用到5辆汽车蓄电池的电量，想要增加悬浮时长，增加电量就可以。据透露，这套磁悬浮房屋技术成本可观，能变为现实，一旦大量投入抗震房屋中，定会减少地震带来的巨大损失。看完这个视频有想说的，就在视频下方留言讨论啊。视频元素来自互联网，由头脑眼大设计剪辑制作。欣赏最新奇的创意生活，请关注头脑眼大设计。